呀，我们的茶山啊，都是在一些巨型的大树下面整一个环绕一圈。看一下，所有的茶树都在巨型的大树下面，然后它接受的阳光就是麦氏光，所以说这里的茶叶它的那个茶氨酸的含量非常的高，因此森林茶，所谓的森林茶就是这个样子。茶氨酸比例高的话，它茶叶就更甜，然后它就有更多的茶氨酸来修复身体，就是保健功能会更加的好。是，喝茶喝健康哦。